嘉華旗下的啟德家峰會位於啟德木泰街9號，樓花期長約兩年，主打兩房戶，佔全盤總數逾五成。項目由兩棟分層大廈、兩棟低座大樓及四座洋房組成，共提供1006伙，實用面積287至3268方尺。項目為區內首個提供洋房的新盤。發展商開放一個連裝修兩房示範單位，參照 2A 座28樓 D 室，實用面積514方尺。單位客飯廳以米色為主調，彩曲紋牆身襯灰色大理石地磚，擺放柔和色調的家具及藝術裝飾。飯廳擺放四人餐台，設鏡面拼砌餐碟製成的主題牆壁，並有特色吊燈作點綴。廚房就以傳統梗廚設計，切曲尺工作台及窗戶，備有西門子家電，包括煮食爐、蒸焗爐及洗衣乾衣機等。其中一個睡房佔地53方尺，靠牆放置單人睡床，主人睡房以長形開即，擺放雙人睡床，亦設有層架供戶主放置衣物。發展商同時開放相同開即的清水示範單位，可見睡房原先設有火門的交流標準。現在參觀的示範單位參照 2B 座28樓 F 室，實用面積331方尺，屬於一房間隔。單位於近玄關位置，設有開放式廚房，客飯廳對出外連22方尺露台。主人睡房以套房式設計，並預留有位置供擺放衣櫃。住客會所提供的設施包括戶外泳池、健身室、兒童樂園及多用途室內運動場等。屋苑距離港鐵啟德站約有5分鐘步程。毗鄰的屋苑包括上津營、啟德一號及 Oasis 啟德等。